师兄这般待我，就不怕旁人说闲话吗？旁人如何与我何干？我心里从来只有你一人。原来人真的会在某一刻觉得自己爱过的人很恶心，甚至恶心到连之前对他付出的真心都同样恶心。恶心了。哎，你们听说了吗？咱们大夏那位女战神上官将军，成亲5年，到现在还是顽柱之身呢。嗨，这事儿全皇城谁不知道？都快成最大的笑话了，还不是因为她嫁的是国师荣玄策大人？国师说了，非得补出吉卦才能圆房，不然就要有塌天大祸。可不是嘛！我听说国师为了这事儿前前后后补了98次卦了，愣是一回卦的都没出。难怪荣老夫人现在见了这位将军夫人，鼻子不是鼻子，眼不是眼的。换谁家婆婆能忍得了这个？这99次占卜，定要在交杯落地前把它拨成吉卦。阿烟，外面的世界你还没有玩够吗？你就一点都不想念师兄吗？阿烟，我再等你最后一次，第100次，我一定要给若曦一个满意的结果。把我新得的那块红珊瑚送去给夫人。是爷，爷这定是又补出凶卦了，每次都这样，补出凶卦就给夫人送珍宝赔罪。夫人平日待我们宽厚，难道真是在行？不然怎么99次一回计划都没有？众口铄金，积毁骚骨。如今这皇城早已没人记得那个大败北狄、保卫城池的女战神上官若曦，只余下一个克夫的灾星上官若曦。上官将军，您怎么独自一人在这里？我要面见皇上。是我听错了吗？荣夫人方才请求圣上准许和离，永驻边疆。她和国师闹别扭了？不能吧？定是你听差了。全皇城谁不知道，荣夫人爱国师如爱命，当年为了她，14岁就自请出征，怎么会舍得和离？定是我听错了。你忘了10年华边战事失利，朝中无将可派，按祖制，国师得以身殉道，祈求天佑。那年荣夫人才14岁，小小年纪自请出征，在边关苦熬5年，九死一生，大胜北狄，这才放回国师一命啊！可不是嘛！全皇城谁不晓他们是人人艳羡的神仙眷侣？记得5年前大婚，那叫一个轰动全城，流水席摆了足足1个月，至今我屋里还收着当时国师撒的金瓜子呢。还有3年前，北狄探子给夫人下毒，国师不顾全族反对，取了7碗心头血，才把夫人从阎王殿拉回来。边关那5年，是他一封封真挚的来信，给了我撑下去的力量。偶得一师妹，容貌酷似若曦，见她风雪中受难，便想起你在边关艰辛，心痛如绞。唯愿你平安，我在皇城市一直等你。可我从没想过，在我为他浴血奋战的5年里，他的心早就给了那个捡回来的小师妹。今日叫阿烟打坐，她竟睡着了。阿烟真是一刻也静不下来，眼睛盯着书，心思早飞到墙外的糕点摊去了。当初我凯旋归来，他以10里红妆求娶，眼里盛满了思念与深情，自己心底那点疑虑早就散了。直到今日我才明白，他一直在为他的小师妹守着清白之身，任由我一次次被卷进流言的漩涡，受尽非议。身为大夏国师，终生不可离皇城。你若决意永守边疆，此生便再难相见。5日后颁布和离圣旨，若你后悔，随时可来见朕。无悔。
你去哪儿了？怎弄得这般狼狈？快随我回房更衣，仔细着凉。无碍，我进宫了。这些让白芷来做吧。那时的打闹嬉戏，肌肤相触都是坦荡的，带着青梅竹马独有的赤诚。可凯旋那日，他以10里红妆相迎，自此待他温柔体贴，无可挑剔。我却总觉得两人之间隔了一层看不见的纱。如今我才想明白，那个曾经爱我的少女，在等待我的岁月里，早已爱上了旁人。趁热喝，驱寒。今日可曾卜出几卦？一发生雪，山水潇潇。我们还年轻，圆房之事不必急于一时。婆母年事已高，荣家9代单传，不如我们。夫人，老夫人请您过去说话。这些年母亲为求子嗣已有些执念，此刻换你定无好事。我同你一起去。不必，有为夫在，不会让你吃亏。有我在，伯父的剑齿一下都落不到你身上。小时候他犯错挨父亲责罚，他也是这样牵着他的手，说一样的话。回忆翻涌，刺得他心口隐隐作痛。羞啊！混账东西，莽莽撞撞，仔细冲撞了夫人。如烟小姐回来了，已经到城门外了。若曦，突然有紧急公务，我处理完马上去母亲那儿接你。海天月照一发。老夫人说了，定是你杀孽太重，才会99次都是凶卦。寻常抄经怕消不了你的罪孽，需以血抄经，方显诚心。共刻姓名。若曦，一定要平安回来。那个曾经将他捧在手心的荣老夫人，在一次又一次的凶卦中，在他一次次为他顶撞争吵中，在荣
阿烟，你是要急死我吗？师兄，我听说你成亲了，所以你永远是这府里的主，忘了我给你的承诺了？风吹云舒卷，岁月间，换今夕又换年，心有喜叹，愿执念，轮回过经年，弹指间，繁花开。你的公务都忙了吗？都办妥了。抱歉，因夏雨阿烟被困在城外，我去接她回来晚了。母亲她年纪大了，你别与她计较。这就是嫂嫂吧？勾勒出我的真相呢。又光着脚乱跑，着凉了该肚子疼。我可不敢再说你像若曦的话了，你再绝食3日，我可要心疼的。小姐，这样的日子何时才是个头啊？收拾行李，5日后我们离开皇城。可按祖制，您是国师夫人，终生不能。我与荣玄策和离。真的太好了！这几年在这憋屈的后宅，奴婢都快闷死了。姑爷早就和少时不同了。反正您和姑爷还有缘分，跟着一路。是啊，连白纸都看得分明。她早已不是记忆中那个赤诚的少女，唯独她被情爱蒙蔽了双眼。荣玄策，既然不爱我，当初为何要娶我？多吃些蔬菜，看你都清瘦了。嫂嫂千万别介意，师兄照顾我惯了，总还拿我当不懂事的小孩子。师兄也是，别只顾着我，也给嫂嫂夹些菜呀。你嫂嫂是征战沙场的将军，独立坚强，哪还需我照顾？倒是你在外漂泊多年，清瘦不少，定是没有好好照料自己。上官若曦，你听好了，就算你将来成了威震天下的女将军，在我这儿，也永远是需捧在手心的宝贝。看来我来的不巧，扰了你们的清静。老夫人，阿雨回来啦。这些年可想您了。回来就好，回来就好。如烟，你如今也及逼了，可有中意的郎君？阿烟年纪也不小了，总不能一直这么没名没分住在府里。我算是他在世上唯一的长辈，他的未来夫婿，我会好生替他挑选。我看这门亲事，母亲，儿媳还小，婚姻大事不急于一时。儿子心中自有主张，不劳母亲费心。
嫣儿，嫣儿，别走。师兄，放手吧，错过便是过错了。你已娶了嫂嫂，我们终究是没缘分了。不，我娶她，只是因为你。当年你留下一封信便消失无踪，我找你快要找疯了。我只能用这场全城瞩目的婚事逼你现身。那10里红妆，1月流水席，全都是为了你。原来他期盼了半生的婚礼，竟是他为另一个女人设下的盛大而残忍的局。可你们就是夫妻，终究是夫妻。不是，这些年我一直偷偷将吉卦改成凶卦，我从未捧过它。5年来，我一直为你守圣，我心里自始终只有你一人。师兄，可我只是个孤女，如何比得上嫂嫂？上官家早已绝后，她才是真正的孤儿。你有我，我不会让别人看轻你半分。嫂嫂真是好兴致。嫂嫂不愧是上过战场的女将军，知晓了那般真相，竟还能如此淡定的在此喂鱼。你想如何？自然是请嫂嫂将本就不属于你的位置物归原主。若非当年我负气离开，这国师夫人的头衔又怎会落到你一个无依无靠的孤女头上？孤女，兰儿别怕，从今往后你有我。今天我就让你彻底死心。阿燕，阿燕，上官若曦，若阿渊有事，我绝不会原谅你。原来根本不需要什么选择，他的行动早已说明了一切。小姐，您终于醒了。来迟，姑爷太过分了！您烧得那么厉害，他却把府里所有的府医都调去了碧博院，说云姑娘落水受了惊吓，身边离不得人。别哭了，不必在意，反正以后不会再见了。你生病了，同样都是落水受害，云姑娘需要府医全部待命守护，
们小姐难道就不能生病了吗？白芷，你先下去吧。抱歉，我不知你病了。阿烟客居在此，你作为主母，将她推下水，于情于理，我多关照教她一些也是应当。我为何要推她下水？荣玄策，告诉我一个理由，还是说你们背着我做了什么，才会让你如此理所当然的认定我一定会有害他？不管怎样，你推他下水是事实，我为救他，已经和他有了肌肤之耻。我打算去做平妻，以后在府内，你们两个不分大小，都是我的妻子。荣玄策，我们和离。和离？因为你，阿烟名声受损，你是想逼死他吗？因为你杀戮过重，无法圆房，母亲为了抱孙子已经磨折了，你想逼死他吗？还是说，你想借着和离，让天下人戳着我的脊梁骨，骂我忘恩负义，欺辱孤女？上官若曦，你何时变得如此工于心计了？我对你真的太失望了。荣玄策，原来人真的会在某一刻觉得自己爱过的人很恶心，甚至恶心到连之前对他付出的真心都同样恶心。国师府掌家权交云如烟小姐。你们听说了吗？那个上官若曦是个灾星啊！小姐，那些人太过分了，现在全皇城都在传您的闲话，分明就是荣大人和那个云如烟故意放出去的，他们就是想逼您低头。小姐，你别往心里去，无妨，反正再过几日我就会离开，此生不再回来，这些闲话与我再无干系。小姐，小姐，小姐，不好了，出事了！有人在老将军坟前。抽！给老子狠狠的抽！养出那么个灾星祸害，死了也别想安生！杀人啦！流言去是我有意纵容，想逼他低头服软，可我绝未想到，竟会有人胆大包天，跑来掘坟鞭尸。若曦，不是我，此事我定会严查，必将那些刁民碎尸万段。滚！荣玄策，
我同意了。我这就去查清凶手。此次婚礼的规格必须远超当年迎娶上官若曦之时。我要向全天下证明，我寄予云如烟的是独一无二的真实。夫人，老夫人请您去院里说说话。所以，这些年你一直与我作对，不是为了保护上官若曦，而是认为当初是我逼走了云如烟，你在报复我。啊！若曦，你听我解释，不是母亲说的那样。你身为国师府的女主人，那平妻这种事情，怎么能让自己的夫君亲力亲为？他们男人可是要做大事的。国师大人早就把掌家的权力给了云姑娘，云姑娘被国师放在心头这么多年，他们的婚礼想必不想我插手吧？这么说，你同意了？同意。有什么很重要的东西，正在以无法挽回的速度，从我的生命里流逝。老夫人有腿疾，阴雨天总疼，以后我不在她身边，你们需多加留意，按时给她热敷。是，夫人放心。你不在的母亲身边，要去哪里？上官若曦，你把话讲清楚。上官家已经没人了，你回去有什么意思？妹妹，你理我好不好？异地5年，成婚5年，10年了，我再也没听过他这么称呼我。阿烟不懂内宅事务，钟父还是要交给你，你还是这个家的当家主母。只要你以后不找阿烟的麻烦，我会好好待你的。我和阿烟的海孩子也会交给你抚养，你不用怕老无所依。上官若曦，你别后悔！边关5年，从天天一封
到最后祝月寥寥数语。你在烧什么？没什么，不过是一些不要的旧物。当年成亲，我满心都是云如烟，根本没注意过她。可这一刻，她的样子却刻在了我心间。若曦，我已经补出极卦了。我刚刚想要娶阿嫣，就补出了极卦，就连上天都明示了，他不是来拆散我们的，他是来加入我们的。等我明日和阿嫣圆房后，我们也挑个吉日，我荣玄策此生唯有你们两人。阿嫣年纪小，你多让让她，我们三个好好把日子过好。荣玄策，爱情的路上，三个人太急。去寻一些稀奇物件，每日给夫人送来，尤其是兵法谋略相关的孤本，她尤为喜欢。大人，我感觉夫人这次真的生气了，她不会离开吧？国师一脉不可离京城，上官家已无人，她无处可去。她只是生气了，等我哄哄她就好了。娶了阿嫣，我此生再无遗憾。以后一定好好疼爱你。时光倒回，饮笑忘情一杯。当年凯旋万人欢呼，如今却像丧家之犬一般离开。父亲，再看最后一眼皇城吧。从此，天高任鸟飞，海阔凭鱼漂。女儿再也不会让您受委屈了。上官将军留步。老哥哥，是我这个做弟弟的对不住你，没护好你的女儿。你放心，那些掘坟捣乱的杂碎，我一个都不会放过，定给你一个交代。这包裹里的糕点是老夫人连夜亲手给您做的，都是您小时候最爱吃的。之前逼着夫人用血操经，是老奴自作主张。夫人要怪就怪老奴吧，千万别恨老夫人。嬷嬷快起来，我从未怪过你们。老夫人为了给您求得一个吉卦，日日用自己的血抄经，已经1年多了。国师还日为了您和老夫人争吵，老奴是猪油蒙了心，才会做出那些糊涂事。老夫人的身体。娘亲，保重。这是义兄留在世上唯一的骨血，本想留在京中，保他一生富贵平安，却没想到这皇城终究成了禁锢他的牢笼。不是吗？吉时快到了，怎么还不见人影？庭院深，拦不住心事繁华。我在这里等一把火烧光幻灭丛生。一定要见上官若曦一面，现在，立刻，马上！国师，国师，吉时快过了，您赶紧去拜堂吧，新娘子都等急了。看这婚礼排场是挺大，可是荣老夫人和正牌荣夫人都不出现，这拜堂的成就分明就是纳妾的议程啊！哪有娶平嫂不拜高堂、不见主母的？可不是嘛！
我看这云姑娘怕是高兴得太早了。二拜高堂。天涯几度月望人，红尘一纸面云灯。还不赶紧去请老夫人出来，愣着干什么？不再交汇的我们。母亲不在，若曦也不在，他们去哪儿了？圣旨下，国师龙玄策接旨。皇上竟然在大婚之日颁圣旨，这下整个皇城都知道，我的风头彻底盖过上官若曦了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国师龙玄策与夫人上官氏若曦成婚5载，因故未行夫妻之实。今龙玄策另有所爱，上官氏自请和离，朕念其护国功绩，特准所请，解2人婚姻之约，复2人各归本真。上官氏若曦重归将位，镇守北狄，钦此。他自请和离，他早就计划好要离开我了。他不是吃醋，不是闹脾气，他是真的不要我了。为什么？难道就因为一个云如烟，就要把我们20年的情谊全都放弃了吗？师兄，宾客都等着呢，咱们赶紧拜堂吧。滚开！上官若曦，你给我出来！你凭什么与我和离？我已经承诺此生只有你和阿烟2人。你为什么这么擅动？你到底想要什么？水天秋一方平常情话，阴阙中找一处欢喜自洽。碧落于人家，安得两身发，不必恨出心里面的风沙。他连这些都不要了，他把我们所有的过往全都烧了。我在这里的那一把火烧过荒烟丛生，将思念打成通天的门，换你做一生。国师，不好了！夫人和白芷姑娘晨起就骑马朝着德胜门方向去了，现在恐怕早就出城了。小姐，是上官家军，是上官家军来接我们了。他怎么会在这里？若心中的泪无人发现，可否还不知疲倦？因心有所念，痴情人不必想好了，真的要离开。你小子竟然敢带这么多人擅离边关，直闯皇城地界，是想干嘛？谋逆不成？如果你想留下，我带着万千将士踏平国师府，为你讨回所有公道。如果你想离开，上官家军在此，恭迎将军回家。好，我们回家。所有士兵下马，俯首跪地。恭迎上官将军回家！恭迎上官将军回家！否还不知疲倦？因心有所念，痴情人不必问。若曦，若曦，你站住！
国师不可，祖制有言，国师终生不可离开皇城，请国师即刻返回。舒心，别走，我们谈谈，你听我解释。让我过去，都给我滚开！阿离，为爱悬披风雪，穿越流年，不负遇见。唯盼桃花千朵，陪你那一天。我真的不做爱了。凝望那一个人，一触梦，再别无所恋。此生无忧无怨，陪在你身边。就是他，国师荣玄策，执意要娶自己师妹为平妻，逼走上官将军，如今又来求皇上收回和离指令，真是荒唐。可不是吗？当年上官将军为了他，14岁就上了战场，他怎么能这么没良心？他也一颗双眸光成河，说来仿若前尘曾爱过，若不忍，怎忍得彼此。皇上让老奴问国师一事，如若能答上来，就可以觐见皇上。皇上问：荣玄策，你是否还记得当年向朕求娶上官若曦时立下的誓言？当年我满心只想用盛大婚礼逼云如烟现身，我的目光都在盯着各处有没有云如烟的消息，根本没有在意其他的事情。要说这国师府啊，最近可是热闹非凡呐！那国师府的笑话可是一桩接着一桩啊！大人，真是让各位大人见笑了。气息很乱。云姑娘，老夫这药方对症，怎么会没效果？你到底怎么熬的药？你这药方就是故意折磨人的，工序这么繁琐，时间卡得这么严格，每天必须天不亮就起床，一刻都不能脱离视线，谁能做到？差不多不就行了？自己做不到，别冤枉老夫的药方。之前的荣夫人整整熬了3年，分毫不差，只需再喝1月，这病根就能彻底痊愈了。你倒好。师兄，对不起，我没想到会影响药效，我以为都差不多的。以后这些事情还是让下人去做吧。你也辛苦了，下去休息吧。多年汤药，全是他亲手熬制。荣玄策啊，荣玄策，你怎么就那么傻？
你怎么能那么混蛋？夫人，这可是国师大人的院子啊！云如烟，你竟然烧了我和若曦的回忆！你怎么敢的？荣玄策，你爱的一直都是我呀！他走了不是正好？你还要颓废到什么时候？你懂什么？他只是生气了。我们20年的感情，他怎么可能说放手就放手？等他气消了，他肯定就会回家了。师兄，你醒醒吧，他不会回来了。那天我们在那里接吻的时候，他就站在那里。你说什么？谁是那里？谁是那里？我想起来了，是为了逼他现身。公子，怪不得上官若曦要和离，怪不得他看自己的眼神越来越冷，怪不得他说自己恶心，原来他早就知道了。他不会原谅你了，你还有我，我们以后好好过日子，好不好？荣玄策，你们怎么敢的？老夫人，您听我解释。刚刚他说的是不是真的？荣玄策，你怎么能这么对待他？他可是大夏的战神，你竟然用99次凶卦将他折辱成了一个杀孽深重的灾星。她是从小陪你长大的妹妹，是危难时用命换你平安的救命恩人，你怎么忍心的？灾星，我怎么能这么对他？母亲，您心里有气，尽管打我，千万不要伤害自己。我从小捧在手心里长大的乖乖，服药知道给我吃糖，累了知道给我捶肩。14岁还没有马高，就为了你上了那吃人的战场。你欺他、骗他、辱他，我恨他、怨他、打他，我们母子都应该下地狱。老夫人，你太过分了。老夫人，师兄娶她本就是为了我，他不爱她怎么会愿意和他圆房？这事儿您不能怪师兄。你怎么能这么说他？不做了。老夫人，您怎么样？国师大人，你这次真的错得太老谱了。老夫人为了你们能圆房，用血操经1年多了，身体早已是强弩之末。为了一个云如烟，你到底要失去多少才肯罢休？真的值得吗？国师，老夫人说了，此生与你生死不见，从此你我恩断义绝，生死不见。生死不见。只孤空与痴，怕真心弦月半蝴蝶落泪至尽，沉迷把你和我去相逢这一世，不填我荆棘，最肯穿一丝端倪，却也太过激。明知命局终究难觅，偏巧缘分乱了天意。哥哥，
来了边关才知道，世上还有脾气那么大的风，将我的脸都吹红了。哥哥，今天我们渡过一条会跳舞的河，冰块碎裂的叮叮作响，好像给它伴奏。哥哥，我捡到一只白色的雪冰，抱它我就不冷了。哥哥许久不给我来信，可是遇到难事了。哥哥，我很想你。荣玄策，如果你爱上别人了，我会祝福你。如果你还爱我，凯旋之日，你来娶我可繁华如梦，空留一个笑。回忆从世上，寸寸愁，断肠。同心结，结不成人一双。相思数不堪，刻不满相思过往。为何相爱短短，遗憾臣父荣氏，教子无方，吾儿荣玄策，为逆己私心，善改凶疾，毁战神上官若曦名声，请陛下降罪。若是此情有可断，若不是看在荣家9代为国尽忠，朕今日定斩了荣玄策。什么公平严明的国师，都是骗人的。九爱国师的名声全毁了。回忆总是伤，寸寸愁，断肠。同心结，结不成人一双。相思数不堪，何不满相思。将老夫人的噩耗传去边关，告知夫人，母亲从小最疼她，她一定会回来的。老夫人临终前交代，她去世的事情不要告诉上官将军，上官将军不必回来奔丧。若是此情有可托，明晚间灯火，只因你，牵引你能找到我。最后一次和你看星星，还是回皇城的那一天。久别重逢，我送你一件礼物。明月如昨，唯有人间多曲折。注定过，有情人南宫敬琛，我杀了你！若是此情有可托，明晚间灯火，只因你，牵引你能找到我。等着你，不负此生长相诺。100两黄金，你们怎么不去抢？云姑娘，话不能这么说。当初可是你找上我们，说只要砸了灾星父亲的坟，把事情闹得越大越好，就能逼他离开。你还保证说国师大人厌弃他，绝不会深究，弟兄们才敢接这活。可现在呢？
好几路人马在道上悬赏追杀我们，要不是老子机灵，早就被抓住五马分尸了。这100两是买命钱。这100两，他有命给，你怕是没命拿了。云如烟，你竟然找人挖了若曦父亲的坟，还敢鞭尸！你怎么敢的？不会杀你，我要留着你。这样，等若曦回来的时候，就知道他父亲的坟墓不是我毁掉的，他一定会原谅我的。一群废物！原来云如烟当年并不是因为荣老夫人的逼迫才离开的，而是她看上了这个游侠，心甘情愿跟着他闯荡江湖去了。我怀了你的孩子，他要把我沉塘。这次他回皇城根本不是来找荣玄策的，而是因为游侠原有妻子，她怀孕的事情被正妻不容，才和游侠相约分开私奔到皇城庇护。云姑娘，云姑娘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我找你找的好苦啊！在城门口瞒着被荣玄策找到后，云如烟和游侠当场就商量了一个计策，要嫁给荣玄策，让他喜当爹，把国师府的万贯家财都弄到他们一家3口手里。慌慌张张的，成何体统？大人，不好了！云姑娘她趁着府里忙乱跑了。没想到，竟趁着府里忙乱逃了出来。不要伤害我夫君！云如烟，我自问待你不薄，从贫民窟把你救出来，好吃好喝供养你这么多年，你为什么要算计我？荣玄策，你以为自己是什么金饽饽吗？嫁给你连皇城都出不去，除了上官若曦那个傻子，谁愿意被困在这牢笼中？你说我算计你，是我让你为我守身的吗？是我教你改了占卜的结果吗？是我逼你散布上官若曦是灾星的流言吗？闭嘴！闭嘴！你心里很清楚我是自己落水的，可是你还是先救我，一眼都没有看他，因为你觉得终于可以抓到他的把柄，可以娶我了。你真是个愚蠢又虚伪的男人！我杀了你！大理寺奉旨拿人，前人回避。走！啊！不许带他们走！阻拦大理寺办案者，打死不论。上官将军，皇城又来信了。皇城街巷议论纷纷，
荣玄策被封国师，却无实权。云如烟伏法，上官将军的攻击被平反，百姓们都在为他鸣不平。以后荣玄策的信件不必再拿过来。也许荣玄策后悔了，可这与我又有何关系？上官若曦躲在帐篷里绣花呢，这么磨蹭，再不出来就赶不上千年一遇的流星雨了。南宫敬琛，你胆肥了！日子就在这样打打闹闹中过了4年。娘亲，爹爹为什么不和我们一起进城？上次他过皇城而不入，把你大爷爷气坏了。这次我们先行，等你把大爷爷哄高兴了，大爷爷自然不会罚他了。哼，爹爹惹人生气的本事，4年了还是这么登峰造极。这人谁呀？怎么又被赶出来了？你不认识？那是国师荣玄策呀！自从他夫人和离，这4年天天醉成这样。呸！早知今日，何必当初？若曦，我写了那么多信，你为什么一封都不回？举高高喽，回家找娘亲喽！如果当初我从前做那事，若曦和我的孩子，应该也有这么大了吧？大人，有人在宫门口看到夫人了，夫人回来了。我听涟漪荡漾，融开冰霜，漫在心上。你眉心的光，是我最偏爱的那一种盛放。尽可原谅，天远路长，你在身旁，就不算跌倒，就能含泪将我得去见他。大人慢走，皇公公就在此恭送大人了。2个小家伙把皇上和太后哄得满面红光，被太后留在宫里。摘下斜阳做我的心脏，对着天地做我的翅膀。 4年了，皇城的雪似乎依旧，是时候要回上官家老宅看看了。若曦，仿若一阵残花落我眼眶。 我惊觉涟漪荡漾，融开冰霜，漫在心上。你眉心的光，是我最偏爱的那一种盛放。我成全，尽可原谅。走吧。天远路长，你在身旁，就不算跌倒，就能含泪将我。若曦，你给我一个解释的机会。 求求你，
不要走！大小姐，您回来了。我回来了。何为念想，何为滚烫？途经的脸上，一瞬因你笑而语，花香四方。我成觉一生一往，何为月光？让我明了，将你收进我，守护你深藏的热望。好想途经的脸上，一瞬因你笑而语，花香四方。大小姐回来了。一生一往，何为月光？让我明了。小姐，姓荣的那个畜生还在门口守着，赶都赶不走。这冰天雪地的，我就怕他冻死在咱们门口，平白惹来晦气。让他进来吧。从决定回皇城的那一刻起，便知道和荣元策终有见面的一天，避无可避。有些结总要亲手解开，有些路总要当面划清。荣大人，找我何事？孤独的飞翔，不需要若曦，求你别对我这么冷淡好不好？这些年我很想你，如果不是因为组织约束，我早就冲到边关去找你了。答应我，不走了好不好？你打我、骂我，怎么罚我都行。求求你，能不能不要再让我找不到你了？真的太痛了。若曦，你就不能再给我一次机会吗？如果荣大人来是为了说这些，我听到了，请回吧。若曦，你听我解释，你为我奔赴战场，我日日愧疚担忧，一想起你心口发疼。直到我看到了云如烟，她和你长得太像了。我看到她小小年纪和一群乞丐抢食时，我就在想我的若曦是不是在战场上也这么哭。我收养她，拼命的对她好，宠她，感觉这样就可以弥补对你的愧疚。我事事顺着她，因为我舍不得你哭。久而久之，两个人心知肚明。他因为想他念他，找了个像他的云如烟，把对他的思念愧疚全给了云如烟，却在等他归来的日子里爱上了别人。这天下的女子都与我无关，我只喜欢你一个。荣玄策，你我已和离，我对你是如何爱上云如烟的不感兴趣。没有，我没有爱上他。若曦，我从来没有想过要跟你和离，我只是还没有看明白自己的心。我对他只是执念，我爱的一直是你。你是我从小就认定要相伴一生的人，我无数次做梦，梦里我没有更改卦象吉凶，我们在新婚那夜就……荣玄策，也许你娶了云如烟后会发现你其实并没有那么爱她，可是那又如何呢？如果我们没有和离，你会在娶了云如烟后多久才会发现你爱的人是我而不是他呢？是2年、20年，还是一辈子？如果我们没有和离，你会因为喜欢去找他，也会因为偶尔的愧疚来找我。你在2个女人之间享受着被争夺的乐趣，可是我已经为你蹉跎了5年的时光，我为什么还要搭上自己的一辈子，左拥右抱的美梦而已？荣玄策，从你第一次为了云如烟改了占卜结果的时候，你我之间便再无可能。若曦，我错了，你给我一次改过的机会，你不能一声不响的找皇上请了和气圣旨，连一个机会都不给我就离开，这对我不公平。荣玄策，你不会觉得在我发现你不爱我后，我还要苦苦纠缠你要一个结果，求一个原因吧？其实在我回来之前，我想过你会变心。从前你嘴里只会有我的名字，
后来你的来信中却满篇都是云如烟，我给过你选择的机会，你不爱我可以不娶我，我奔赴战场，为你为家也为国。可是你千不该万不该，将我对你的感情当做逼迫另一个女人爱你的筹码，将我们的大婚变成你追逐他人的工具。荣玄策，你凭什么说爱我？凭什么跟我要公平要机会？为了我，你连自己的亲骨肉都不放过。数不尽斑驳的回忆，远去的山河，沉寂掠过的风景。你就这么恨我吗？一点机会都不愿给我。荣玄策，我不恨你，恨一个人太累了。我只希望此生与你生死不见。沧河涨落了，请你生死轻负了，别离几人梦情中，有情意暖暖相遇一心，当一脉相思成泥，暮四海北风无尽，弹辗转成负大少爷，您回来了。劳烦了。里边请，里边请。愣着干什么？还不快走！别在这儿碍眼。翻译苦虑，难解其中执念几许。老夫人，静琛很好，我也很好。老太太，您之前虽做了不少错事，但看在你最后拼尽全力为我夫人证明的份上，我替我夫人原谅你了。又胡说！你是谁？把你的手拿开！我是他的夫君，麻烦你以后离我夫人远一点。你胡说！我不信！你怎么敢？不自量力！若曦，他是骗我的，对不对？你根本就没有嫁人，对不对？他就是我的夫君，我早就成亲了。不，你肯定是骗我的。我们在一起20年，你那么爱我，为了我连自己的命都可以不要，你怎么可能爱上别人？早就想打你了，老子放在心尖尖上的人，你竟然让他受这么多委屈！好了，别打了，这是在容老夫人的墓地。不管你信不信，我早已心属了他人，你该放手了。数不尽斑驳的回忆，远去的山河，沉寂掠过的风景。如昔，纵然放下若曦，你是我的，我绝不会让任何人抢走你，绝不会！自从上官若曦走后，荣玄策就一直居住在上官若曦的院子里。那些被上官若曦烧掉的东西，荣玄策用尽心绪买到一样的，摆在原来的位置。大人，查到了，户部的户籍档案上显示，上官将军并没有成亲。我就知道，若曦不可能不爱我，
他肯定是找了一个身边的武将来气我。快去祠堂把那9块玉牌请出来。是。若曦，这次我一定会好好对你。若曦，我来娶你了。陛下，微臣自知罪孽深重，万死难赎。但今日，臣愿以荣家9代功绩，换取陛下收回成命，将上官若曦重新赐婚于臣。这一次，臣以荣家列祖列宗的名义起誓，绝不负他。竟然有人当着朕的面要娶朕的儿媳妇，朕的逆子等了上官若曦那么多年，不管怎么逼都不肯成婚，好不容易把人娶回来了，居然又来抢！皇爷爷，这个人是要求娶我娘亲吗？漫天花雨，咽不去亘古的叹息。你是？三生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我去户部查过，根本就没有成亲的记录。户部怎么会有他的成亲记录？他的婚当存在宗人府，上的是皇家御籍，嫁的是朕的皇妻子南宫敬琛。天与地也都是你。这一世，终究是错付了。你们俩在外面要好好的，要听爹娘的话，知道吗？知道了，皇爷爷。若曦、敬琛，你们一定要常带孩子们回来看看啊。是，父皇。去吧，好好待他。荣玄策知道，他生命里唯一的光，自此彻底熄灭了。诸位，这《金兰传》里的女战神，那可是……书中不仅记录了女战神所有的赫赫战功，更细致描绘了边疆的风土人情、士兵的英勇与牺牲，以及那些被宏大历史所忽略的真实而动人的细节。人们通过这本书，真正认识了他们的守护神——大夏的女战神。你们说这《金兰传》的作者到底是谁啊？是啊，这书写的可真是太好了，把咱们大夏的将士们写的那叫一个英勇啊！哎，你们说这作者会不会是那位上官将军的旧部啊？哎，我猜呀，这作者一定是个随军文书，对不对？我看呢，这作者一定是个文官。只有荣玄策自己知道，荣玄策也离开了皇城，隐姓埋名，正用余下的生命，一步一步丈量上官若曦当年走过的烽火之路，一字一句镌刻上官若曦早已不需要，而荣玄策必须完成的忏悔与救赎。